广西宁明县泥水几乎吞噬整座县城，灾民只能眼睁睁看着家园泡水。连下了3、4天大暴雨，镇上街道被淹掉大部分，有地方淹到4米深，自家的餐饮小店也被淹掉，损失惨重。 广西知名风景区花山岩画，游客中心外阶梯变成瀑布，停车场、步道全都淹成河流。受今年第19号台风紫檀影响，广西崇左、南宁等6座城市遭遇雨弹轰炸，其中防城港瑶族乡最大雨量617.8毫米。 暴涨的河水夹带上游冲下来的树枝、杂草和漂浮物，一波接着一波撞上宁明大桥，让桥面承受巨大压力。目前当地的救援力量正在用机械进行漂浮物的抓取和清理工作。目前水位已经是达到了123米，基本上跟我们这个桥面呢已经是持平了。 受副热带高压和热带扰动牵制，台风紫檀在北部湾海面原地踏步，持续暴雨造成广西6.1万人受灾，而邻近的越南灾情同样严重。一栋栋房子泡在泥水中，宛如孤岛。巷弄内积水一度淹到脖子，救援人員拉着物資協助災民撤離。 giúp nhân dân hay là di rời tài sản, đặc biệt là ưu tiên những gia đình có trẻ nhỏ và người già。虽然台风紫檀不会登陆越南，但外围环流引发暴雨灾情，目前已造成1人死亡，超过4300户家庭流离失所。TVBS 新闻综合报道。强风呼啸，树木被吹得剧烈摇晃。第18号台风沙德尔步步逼近了日本冲绳，大东岛地区已经进入了暴风圈。昨夜から暴風警報が発表されている南大東島です。 台風18号はこの時間大東島地方にかなり接近しています。風は一気に強まり、ゴーゴーという音を立てて絶え間なく窓や木々に吹きつけています。 尽管当地的雨势不大，但强风已经大到一度把饭店推压式的大门直接吹开。北大东机場25号凌晨测得的最大瞬間風速每秒42.2公尺，而南大東島也達到了每秒37.7公尺。非常に強い台風18号は午前7時には沖縄県の南大東島の東北東30キロの海上を1時間に20キロの速さで西北西へ進んでいるとみられます。 台风持续往偏西的方向前进，冲绳和奄美瞬间的风速预估都可能达到了每秒60公尺，猛烈的风势甚至可能造成了部分住宅倒塌。台风还没到，海面已经不平静，宫崎部分海滩已经提醒游客注意。向こう側が注意で泳げます。なるほど。逆にこっち側がもう赤旗で泳げないですという措置にします。 今年日本附近的台风活动格外频繁，24号又生成了第21号台风。截至8月底的台风生成数量已经并列历年来第3多。沖縄今年何回も台風が接近してて皆さん大変な中だと思うんですけども、それなりの強さで沖縄に接近する予報になってますので、大雨ですとか高波、高潮、強風もそうですけども、注意していただく。台风18号移动的速度可能放缓，意味冲绳和奄美遭受强风、巨浪影响的时间恐怕会进一步拉长。TVB 新闻综合报道。 好，看到了滚滚黄土不断倾泻而下，正在下大雨的这路段呢，是在屏东方山的台一线北上路段发生了土石流，现场呢可以看到已经是塞成一团，因为呢在前方都已经出现了土石流的积淹水淹溢到路面上，目前是车道单向封闭，而其实也因此呢，因为下大雨的关系，目前在台铁南回线仿山到方野间，因为受到土石流影响，路线暂时不通，有不少民众都是受困，要回台东的路线呢是困在潮州，而其实台铁公司已经派遣了机具到现场要来抢通，只是因为受到气候影响，抢修作业困难，目前预计在今天通车时间会延后到下午3点为止，而因为天气不稳定，屏东县政府其实在昨天24号是针对了山区以及沿海的南州、东港等有宣布停止上班上课，不过就在今天，也因为雨量达到了100以上的强降雨，造成在枋山乡跟林边乡正安村有路面积水，交通受阻，因此呢，认为雨势还没有停歇，会有致灾的疑虑。今天中午12点起，枋山乡跟林边乡正安村将要停止上班上课。
车站的即时影像镜头剧烈摇晃，位在成田机场的即时影像也捕捉到了地牛翻身瞬间。日本关东23号凌晨2点发生规模5.9地震。一阵天摇地动之后，包括东京都、埼玉县纷纷传出了有地下水管被震坏，马路上冒出涌泉。埼玉県川口市です。マンホールから水が溢れていて、道路に流れ出しています。地牛翻身当下，大部分民众已经熟睡。这一震让关东居民惊醒，起身查看之后，发现屋子里的家具东倒西歪。回想起这起地震，許多人心有余悸。地震の時はもう寝てるでしょ。すごいガーって言ってやだやだやだって言ったらピーピーピーってもう携帯が鳴ったから、怖いよ怖いよ。凌晨4点的东京足立区街头突然冒出大量的白色泡沫，原来是超市的消防设备疑似因为地震而启动，喷洒大量白色泡沫，随风飘散。这起规模5.9地震震央在茨城县南部，震源深度68公里，包括茨城、埼玉、千叶还有东京都都观测到了5弱震度。総務省消防庁や各自治体によりますと、これまでに東京都で15人。神奈川県と埼玉県でそれぞれ9人など1都4県で合わせて38人が怪我をしました。东京23区上一回观测到震度5以上地震，已经是约5年之前。专家分析，这回震央所在区域是过去地震频繁发生的地震潮。東京湾北部から茨城県南部にかけての領域というのは地震の巣と呼ばれる、ある種地震活動が密集してたくさん起こっている場所。事实上，关东地区地下结构复杂，共有3个板块重叠，分别是北美板块、菲律宾海板块还有太平洋板块。这次地震就发生在菲律宾海板块与太平洋板块交界附近。沈み込んだ例えば海山のような凸凹ですね。それが引っかかることで起こった地震というふうに考えられるかもしれません。专家说，也因为这起震源深度较深，因此大范围的地区都感受到了强烈摇晃。震度5弱という揺れは比較的広い範囲、かつ震度4も含めると。かなり南北に広がった震源ループになっておりまして、これは深い地震の特徴と言って良いと思います。而且在23号这天，日本出现1天2震。北海道地区在晚间10点45分爆发规模6地震，震源深度40公里，当地观测到最大震度是4級。また震度3の揺れを北海道と青森県、岩手県の広い範囲で観測しました。この地震による津波の心配はありません。同样警戒的还有东北亚的南韩，全罗南道光州海南郡23号上午发生规模3.1地震，尽管规模不算大，但这个地区在过去10天内已经连续发生7起规模2以上地震，包含微震在内则有71起。专家认为极其罕见。지하 20km에서 발생하는 이런 하부 지각에서 발생하는 지진들은 한반도와 같은 판대 환경에서는 아주 이례적인 지진이라고 할 수 있습니다. 值得注意的是，这片位在朝鲜半岛最西南端的地区，在6年前也曾在约2个月之内集中发生了76起地震，最大规模是3.1。专家认为，虽然这里未来发生大规模地震几率低，但小规模地震频繁发生，仍需要密切观察。TVBS 新闻综合报道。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